目前塞纳是连扳两局啊，气势如虹。啊，右下方底带这不拼了，直接把母球沉底了。薄球上去，贴顶库，漂亮。哎呦，这杆又去拼去了，没拼进，漏球了。马叔这个时候明显着急了啊，打进袋口这一颗接上黑球，黑球拉杆吃库。这如果说在领先2个赛点，而且自己准度还不错的情况下被塞尔比翻盘了，那马叔的阴影他就很长时间走不出来。向下的角度直接蹬下来，继续蹬黑球。好，吃一库弹起来，左下方底带还有下球。16. 这是黑球正上方的这一颗，17. 没黑球吃分，涨分会很快啊！横台过来，还是要左下方底带。24. 好球！35. 这要调粉球了，粉球先给他打回点位。好像是不太理想了，31. 实在不行转一个防守。母球放到顶库，先带一下球队，把这颗活球又打到球队里边了。哇，看母球又要整事情，还好啊，把黄球顶开了，没有避开黄球。但是这一颗直接传进了啊，打球堆直接给传进了，好球，彩球接不上，贴了一杆咖啡，马叔也是急了，直接一杆暴力解球，把母球成功的送入了中袋，确实急了啊，看这个出杆的力度和手法。火爆脾气一下就上来了，右下方底带，有黑球旁边的这一颗，拼长台，这颗红球打进，看一下。粉球能叫到，现在黑球是死球了，所以更多的需要围着粉球来吃分。还是继续来要右下底。又转防守了，44分的领先优势，现在球形完全散开，黑球和一颗红球贴库，所以马叔没有一杆制胜的机会。
左下方地带漏球了，粉球左下方这一刻，好球！有时候赛大师真是要攻击有攻击，要防守有防守啊，而且还有脑子。就球形不好的时候，他完全不拼的，他就把这种难度球、难题全都抛给马叔。这杆还是要打长台的。直接包进，塞尔比确实抗压啊！丁俊晖如果说有这种抗压能力，那何愁夺不得冠军啊？左边中袋还有下球，目前塞尔比快超分了，啊，还有7颗红球，6颗红球，再打2颗就超分了。13. 粉球打一个定杆就可以。好，红球的右边中袋接上，打进这颗红球超分。19. 嗯，超分了。好，双方握手，这样的话，马叔直接认输了啊。塞尔比是连追三局，实现了绝地翻盘。马叔很遗憾的收获了第二名，这个时候拿到了32,000英镑的奖金。好，赛大师的这个奖金牌过来了，我们看一下上面的数字，65,000英镑。又一个冠军被塞尔比收入囊中。